呦，梁静茹9月18日在哈尔滨开唱，唱到名曲《燕尾蝶》的时候，这听起来似乎很吃力。梁静茹倒嗓话题可一度登上微博热搜第一。不过也有歌迷抛出同张影片，表示他用着18年前的原 key， 穿着演出服飙低五高音，一场演出近30首歌，小瑕疵并无法遮掩整场演出的精彩，替梁静茹还颊。Thank you.